现在就在电视里看新闻，总统拜敬老，然后送礼，代表上都爱送礼。每一刻十五分钟敬一拜，爱敬老。伊个头前佫有啥物麻糍啦、糯米啦，糯米汤个，佫变两串个，海味就发变，啊无咧烧烧，无咧烧烧。一样看皮肤，看清清。全部全部。一种表皮，那皮是阿里巴巴。还袂订订第二间酒的人吼，请赶紧来订酒哦，啊无等一下会挂无杯，袂当收哦。其实哦，各位，你们今天看到，就是说有很多人心里会有一些疑问哈、哦，就是说我们为什么我们的猪会放在这个竹架上面？其实，在以前我小的时候哈、哦，我们那个猪是放在地上的。真正原住民其实他在祭拜的时候，他的贡品是放地上的。那在我们小时候是地上会铺上，因为以前是那个泥土地嘛，那然后会铺上香蕉叶，上面就放泥。啊、然后再慢慢又演变，又变成会放一个很大的那个干蚵啊。我说干蚵啊，可能你现在比较那个年轻一点的可能听不懂，是用竹编的一个很大的那个类似那个圆盘子这样子，然后放着放在地上。那后来慢慢演变，因为现在是水泥地，那水泥地它经过白天太阳的照射以后，它晚上它的热气会往上蒸，所以会把我们的那个猪哈、哦，给真的会变得不新鲜，所以我就必须做一个那个竹架子，把它稍微架高一点。所以今天你们看到就会觉得说，哎，为什么我们的猪会放在那个竹架子上面？这个是因应现代社会没有办法的事情。那以前像我们的猪啦，哈，我们的猪，我们的西拉雅哈叫做巴比，但是。很奇怪，就是有一些高山族好像是卑南族那边，他们的山族是叫瓦威，所以他们听了以后，他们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他们那边的山猪跑到我们这边来会变成家猪？其实我也不知道，因为我们这边的山猪我们叫做卡巴隆，哦卡巴隆，那然后家猪是吧？所以我们的山猪跟家猪的说法是不一样的。大家可能会觉得很纳闷，说为什么会有人来拜猪？他来拜猪的原因在哪里？其实他们都是来还愿的。就是说，当你有一些你觉得没有办法解决的事情，比如说，有一些家长他的小孩子要去当兵，那他希望他的小孩子能够平平安安的顺利的退伍回来，那他希望能够祈求我们祖灵的保佑，那也许他就会向我们的那个阿弥陀来许愿，说让他的小孩子如果说平安的退伍回来，他会来卸一头猪，啊，来下几架低，啊，所以只要他平安的退伍回来的时候，那就必须要履行他的诺言来拜一头猪，或者有一些人可能结婚好多年了，一直都没有生小孩，他也许也会来许愿。许要拜猪的愿、啊、只要就是说你来许的愿就是拜猪的话，那么你就说只要达到了你的愿望，你
就必须要来拜桌。那也有一些人他就跟我说，哇，那你来你们这边许愿呢，要许这么大的愿，真的是有很多人都觉得说他可能做不到。那然后其实你许愿也可以不用许这么大的愿，看你要用另外什么方法来答谢的话，你只要跟阿里讲都可以的，都是 OK 的。看起来。